民以食为天，吃饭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，非常幸福的事。我相信这是所有人都认同的观点。随着国民生活水平的提高，我们饭桌上出现了越来越多的食材，三文鱼、鱼子酱、冬虫夏草等，其实已经屡见不鲜。对于老百姓而言，不仅要吃饱，还要吃好。不过问题也随之而来，这些珍稀、贵重、高营养的食材如何保鲜？难道还和原来一样，直接冰箱冷藏就可以了？恐怕事情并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美国俄亥俄州立大学开展的一项调查显示，43%的食物浪费是由于家庭行为造成的。参与调查者表示，其预计能吃掉冰箱里的97%的肉，但实际上只吃了一半；而预计吃掉94%的蔬菜，但也只吃了44%。人们扔掉的食物比预期的要多得多。这并不是吃不掉，而是在这之前，食物都已经无法食用了。部分原因可能是食物保鲜出现了问题，例如，即使你将新鲜的蔬菜放入冰箱的冷藏室，但没过多久还是出现了腐坏的情况。况且，很多食材的保鲜更是难上加难，对温度和空气都提出了挑战。简单的冷冻已经无法满足不同食材的不同保鲜要求。其实不仅仅是家庭，在一些大型的餐饮场所、酒店、餐馆，对于如何有效地进行食材管理、食材保鲜，也一直都存在痛点。这是一个全行业都面临的挑战。而在家庭食材解决方案中，冰箱一直都是我们很熟悉的产品。而针对这一痛点，现在的冰箱行业也提出了各种各样的黑科技解决方案，但往往总是换汤不换药。同样的材质，换了个名就当新技术了。没有提醒，没有智能，也不高效。对食材保鲜而言，目前整个行业都遇到了一个瓶颈。其实对于全球也是一个问题，避免粮食浪费也是我们人类一直面临的挑战。有句话说得好，时势造英雄。4月25日，海信冰箱召开线上发布会，正式发布了海信食材管理冰箱。产品的 slogan 为记录食材，管理新鲜，在行业内率先推出了智慧解决方案，针对全行业遇到的食材保鲜问题，提出了自己的思路和方案。发布的这款产品名为海信食材管理冰箱。冰箱的外观采用了经典的4开门设计，但还是有很多意想不到的门道。官方表示采用了哥特岩的材质，由高岭石、蒙脱石、水云母、拜来石等材质构成，具有不沾指纹、耐油烟、耐腐蚀、触手生凉的特点。海信表示，每台冰箱的面板纹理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绝无重复，相当于每台冰箱都是独家定制的。当然，产品的核心点，我觉得还是和每一个家庭息息相关。海信这次主打的搭载 RFID 功能的真空冰箱，这也是第一次在冰箱全域都实现了 RFID。从目前的行业来看，甚至改写智能冰箱行业的技术格局。相信很多同学都会有很多问号，什么是 RFID？ 说到 RFID， 大部分人可能都比较陌生。实际上，它简单来说就是电子标签，是一个无线电射频的识别技术。我们去超市购物、买衣服结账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个枪扫一下，其实就是识别商品。那个你听到“哔”的一声，就是 RFID 电子标签。你可千万别小看这个 RFID， 它所发挥的作用不容小觑，且已经广泛应用于很多行业，如沃尔玛、麦德龙等国际零售巨头纷纷使用 RFID 供应链管理技术。使用这个技术，你就知道商品还在不在，数量还有多少，存放的如何等等。RFID 技术有着与生俱来可障碍识别、穿透性强、批量读取数据、使用寿命长的优势。如果 RFID 在智能冰箱产品上成功应用，将为行业带来变革，相当于把大型仓储货品管理搬进了你家的冰箱。你别看原理不复杂，但真正能将它量产还真没几家。集成做到这么小，量产太难，而且还要解决一些问题。RFID 信号容易被瓜果等含水量大的食材屏蔽，很难将它应用在冰箱的冷藏区。之前能把这个技术实现量产的公司是西门子，但是西门子的食材识别仅能够达到80%，而且只能够在冷冻区使用。冷藏区大量的食材无法识别，让整个技术的可用性大打折扣。而在价格方面，西门子搭载这项技术的冰箱活动价38000，也是对大部分的消费人群显得十分不友好。而今天海信宣布，经过多年的技术布局和积累，海信冰箱成功攻克了困扰行业已久的技术瓶颈，在行业内第一家实现冷藏区、冷冻区、变温区全面应用 RFID 技术，并已经实现量产。这一次发布的海信智能食材管理冰箱就搭载了这项技术。为了让消费者能充分的使用这个技术，冰箱上有一块10寸大屏，就可以通过 RFID 进行食材管理。最后的效果就是，就算这么大的冰箱，你不用打开冰箱门，你也可以
可以通过 RFID 技术智能管理、查询、识别食材，甚至可以针对食材自定义标签，对食材信息属性进行编辑管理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功能都和手机进行了无缝衔接。你可以在办公室、在回家的路上，直接通过手机 App 查看冰箱里的食材存量及新鲜程度，能够更加合理的规划家庭饮食。在这之前，这样的技术都是使用在大型仓储针对货品的管理，现在就在你的手指下，就在你家的冰箱里。而海信 RFID 技术还升了一级，我们上面提到的西门子的食材的识别率在80%左右，但海信却能实现95%至100%的识别率。其他真空保鲜技术、离子除菌净味，海信食材管理冰箱也是一样不缺。而且海信冰箱一直也做得很好。RFID 的技术看上去原理不复杂，但是给食材保鲜带来的效果是显著的。我们也可以看到，海信在对冰箱技术的研发过程中从未放慢脚步，打破了技术瓶颈，为国产冰箱打开了一个突破口，同时让更多的消费者能够享受到科技进步带来的真切感受。生活给科学提出了目标，科学照亮了生活的道路。2001年，海信正式进入冰箱行业。2005年，海信就率先推出了国内自主研发的第一款矢量电瓶冰箱，打破了冰箱顶尖技术长期被垄断的局面。而就在去年2019年，海信迎来了他50岁的生日。虽然经过了半个世纪的风霜砥砺，但是海信依然年轻似少年。而且从这次的海信食材管理冰箱的发布来看，对智能保鲜的狂热，将 RFID 技术实现量产，将别人没能做好的做得更好，依然是那个认真的少年，坚持不懈，努力创新，一次一次的挑战自己，挑战行业。未来海信还能给我们带来什么？我们拭目以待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更多关于科技数码的独特观点、精彩内容，希望屏幕面前的你能关注我们的视频订阅。大家的慷慨关注才是我们前进更新的最大动力。当然，如果你想和我进一步的、深入的、实时的交流，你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个人新浪微博“杨洋你好”，我将在那里和大家实时的交流互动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哦，对了，别忘了数字3连哟。